只需1块钱就能坐飞机，不论在哪里都会让人觉得不可思议。可这看似荒唐的事情，却被一个没钱没势的农民办到了。男主马拉出生在印度的一个偏远小村庄，由于交通不便，村里贫穷闭塞。身为老师的父亲为了改变现状，便不停地给政府部门写信，请求将他们的村子设为火车停靠点，但无数封信都石沉大海。父亲没有放弃请愿，这信一写就是10年。已经长大的马拉有了自己的主见，他带着村民卧轨抗议，遭到了警察的暴力驱赶。混乱中，马拉发小的眼部被砸伤，差点失明。父亲得知此事非常生气，训斥儿子用暴力是解决不了问题的。而在马拉看来，父亲写请愿信的做法无异于坐以待毙。此次冲突让父子俩的关系降到了冰点。接着，马拉考进国防学院，成为了一名空军。日复一日残酷的训练也让马拉的心性愈发坚韧。他时常往家里写信，父亲表面漠不关心，却又总是偷听母亲读信。得知儿子成绩优异，十分欣慰和自豪。然而不久后的一天，马拉突然接到父亲病危的消息，他随即拿着战友为他凑的6000卢比来到了机场，但却被告知经济舱已经满座，剩下的头等舱需要11200卢比。再过5分钟飞机就要起飞了，而下一班飞机要2天后。万般无奈之下，马拉向机场的乘客们祈求帮助，并再三保证他一定会还钱的。不出所料，没有人对他伸出援手。等到马拉乘坐其他交通工具辗转回到家时，父亲已经去世。马拉没能见上父亲最后一面而抱憾终身。从此，他立志要创办一家廉价航空公司，让穷人也能坐上飞机。然而，梦想是需要金钱来支撑的。退役后，马拉就开始四处筹钱。他先后跑了56家银行和23家风投公司，但那些人都认为一个穷小子想要创立航空公司，简直是痴人说梦。彼时，马拉最崇拜的是航空巨头甲泽航空公司的创始人帕雷什，因为帕雷什当初也是白手起家的，但他去过帕雷什的公司上百次，也没能与对方见上一面。之后，马拉打听到帕雷什将去参加一个颁奖典礼，于是他用全部的积蓄2万卢比买了一张头等舱的机票。在登机口，马拉因为主动为一位女士提供了帮助，从而结识了这位女记者兼印度电台的高级制片人。马拉的小小善举也在日后得到了回报。头等舱里，马拉如愿见到了帕雷什，但帕雷什为人傲慢，有人上前与他打招呼，他都熟视无睹。马拉没有退缩，他开门见山地告诉帕雷什，他也要创办一家航空公司。这句话果然引起了帕雷什的兴趣。马拉接着说，他打算成立一家面向普通人的廉价航空公司，并期望能与帕雷什成为生意伙伴。卖廉价机票，同时还想赚钱，看似是不可能的。目前，人们必须通过旅行社才能订机票。如果他们避开旅行社，让顾客通过网上订票，就可以把这部分佣金节省下来。虽然互联网在农村的普及率不高，但他做过调研，仅在泰米尔纳德邦就有500个邮局可以上网，而全印度143座信实加油站也都提供互联网，农民完全可以在这些地方上网订票。帕雷什承认马拉的设想不错，但他并不感兴趣，因为在他的观念里，天空只属于像他这样的富人，他无法接受与那些穷人坐同一架飞机。帕雷什随即让人把马拉赶到经济舱去。马拉抗议，他买了头等舱的票，就有权利坐在这里。帕雷什更绝，直接让机长掉头返回了钦奈。但没想到，马拉下了飞机后却时来运转。一家风投公司的董事老白主动找到他，老白刚刚也在头等舱，他对马拉的商业计划很有兴趣。马拉把对方带到一家餐馆，为对方点了一道卷饼，对方吃过后赞不绝口。马拉告诉老白，同样食材、同样味道的卷饼，在这里不到20卢比，而在隔壁的5星级酒店，价格却翻了10倍。众所周知，5星级酒店的价格里包含了很多附加值。同理，他计划打造轻航班，对于短途乘客没必要提供饭菜和报纸，成本降低了，票价自然可以更低廉。另外，其他航空公司1天2趟，他们可以跑6趟。按规定，空乘工作时间不能超过8小时，他们可以3班倒，毕竟飞机又不会累。马拉的商业点子和决心打动了老白，但他还需要说服公司的其他董事才行。在老白的安排下，马拉来到风投公司，用更加详实的数据阐述了他的商业理念。他把竞争对手瞄准了印度铁路公司。据他了解，全国每天有7500列火车运行，每天差不多有2500万乘客。只要其中有2%的人乘坐他们的廉价航空，他们就可以大赚一笔。为了降低投资成本，马拉想到了租用飞机的方式。据他了解，双子塔袭击事件严重影响了 AM 航空的业务，而对方也愿意以极低的价格与他们合作。会后，老白告诉马拉，董事会已经通过了他的商业计划书，但1亿卢比的款项要等6个月后才能批下来。他
他希望马拉先自己想办法准备470万预订飞机，以防 AM 航空提高价格，或是被别人盗用了他们的想法。另外，没有执照的飞机不能进入印度，马拉可以先把飞机运到马来西亚进行涂装，等拿到执照后再让飞机飞回印度。母亲为了支持马拉，用房子和全部农田做抵押，从高利贷那里借到了470万卢比。接下来，马拉和2位战友分工合作，一位战友负责在马来西亚监督飞机的涂装，另一位精通计算机的战友负责订票系统，马拉则去民航局办理飞行执照。然而，局长不是避而不见，就是推脱着不签字。眼看2个月过去了，马拉心急如焚，他没有时间和金钱这样耗下去。这天，局长助理实话告诉他，像他这样的无名小卒想创办航空公司难如登天。马拉沮丧地来到火车站，无意从收音机里听到了那位女记者对总统的特别采访。他忽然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。马拉联系上女记者说明情况后，女记者还真想办法让他见到了总统。马拉向总统讲述了他因为买不起高昂的机票，从而错过见父亲最后一面的遗憾，以及他想让普通人都能坐上飞机的决心。总统被这改善民生的好项目打动，当地的民航局不得不快速给马拉签发了飞行执照。然而，很快马拉又接到一个坏的消息 ，AM 航空公司取消了协议，原因是印度民航总局要求他们提供波音飞机的蓝图。马拉急忙跑到民航局问个究竟，局长声称这是刚刚制定的新法规，但马拉十分清楚，所谓的新法规就是用来针对他的。走投无路的马拉去找老白寻求帮助，然而老白却爆出了一个惊天大雷。原来老白是在帕雷什的授意下，假装要投资马拉的航空项目，又故意让马拉负债470万去预订飞机，然后再想办法不让飞机入境。因为帕雷什旗下的旅行社每年光是机票佣金的收入就有60多亿，他怎能放任马拉来毁掉他的生意？马拉得知被耍，恼羞成怒，冲到帕雷什的公司要讨个公道。可惜现在的他在大资本家眼里跟蚂蚁没什么区别，事业没干成，反欠了一屁股债，任谁都得绝望几天。马拉的妻子是个思想和经济都很独立的女人，早在婚前，她就凭借着自己的努力开了一家烘焙店，且生意兴旺，收入颇丰。她深知实现梦想的过程是艰难痛苦的，她也知道丈夫和她一样不会甘愿向命运低头。在贤妻的支持和鼓励下，马拉很快重新振作起来。一天早上，她从麻雀身形小、飞不高，也不需要太多食物的特点中得到启发，想到了体积小、燃油少的涡桨飞机。考虑到涡桨飞机飞不远，那么就走短途多路线发展，让飞机覆盖到大城市和小城镇之间，从而扩大地区间的联通。为了减轻筹资压力，马拉与法国的一家涡桨机生产公司达成协议，成立了一家合资企业。同时，为了防止帕雷什联合官员给他设置障碍，马拉用妻子的名义完成了德干航空公司的注册。接下来最难的就是资金问题，他们还差4000万卢比。村民们得知此事后，纷纷倾囊相助，少则几十几百，多则几万几十万，有人甚至抵押土地借钱来支持马拉，因为是马拉的努力让村子通了火车，改善了村民的生活。他们相信马拉这次也一定能成功。这份沉甸甸的情谊与信任成了马拉前进的动力。但由于所有的主要机场都在帕雷什的控制之下，马拉便想到了英国时代留下来的废弃的简易机场。据统计，印度有500条这样的跑道。与此同时，他们还搭建了自己的信用卡订票平台，顾客可以联系他们的客服中心订票，然后在银行或超市取票即可。接下来，他们开始招聘飞行员，但已经反应过来的帕雷什为了打压马拉，用高于他们3倍的工资把机长都挖走了。好在马拉早有准备，他请来一群战斗机的退役飞行员。按规定，空军飞行员57岁退休，民航飞行员的退休年龄是61岁，所以这些大叔们还可以再飞4年。2003年8月3日，马拉的战友驾驶飞机准备降落钦奈国际机场，然而帕雷什收买了控制塔的人员，不允许飞机降落。眼看油量见底，却迟迟得不到降落许可。如果此时发出求救讯号，他们的飞机就会被扣押几个月。这样一来，帕雷什的阴谋就得逞了。情况危急之下，马拉当机立断，让战友把飞机迫降到附近的军用跑道。几个人差点被当成入侵者给毙了。巧的是，这个营地的负责人正是他们以前的教官。教官可是个护犊子的领导，不仅没有为难他们，还鼓励马拉去勇敢地挑战强权。接下来，马拉发起了1卢比就可以坐飞机的活动，每趟航班的前10位订票者可享受1卢比的票价，之后是500卢比和1000卢比的价格，而他们最贵的机票也贵不过火车票。他们有3架飞机，每天10趟，这就意味着每天有300人花1卢比就可以坐上飞机。这场活动点燃了平民乘坐飞机的梦想，
马拉也得到了更多民众的支持。2003年8月16日，马拉将第一次试飞的地点选在了新德里，并邀请到民航部长参加了启动仪式。然而，飞机刚在跑道上跑出不远，右侧引擎就冒起了浓烟。马拉见状，冲到驾驶舱，让飞机紧急停了下来。所幸并无人员受伤，但马拉不可避免地遭到了媒体的围攻。他们质疑所谓的廉价航空就是夺命航空，一时间德干航空和不安全画上了等号。马拉自知没有违反安全规定，但又不知道问题出在哪里。他在检修飞机时突然想到了起飞前机长的可疑举动。经询问，机长果然是被帕里什收买，在加油期间做了手脚。马拉顾念对方年长是长辈，没有过多责备。将心比心，在调查委员会随后的调查中，机长改口声明德干航空并没有违反安全规定，是他在加油时的疏忽造成的。最后，调查委员会裁定德干航空对于此次事故没有责任，但人们已然对德干航空的安全丧失了信心。就在这时，另一家航空公司有意以1.6亿卢比的价格收购德干航空。马拉知道这个价格远高于市场估值，但他断然拒绝了对方。如果说之前他还在怀疑他能不能成功，那么对方急于收购的态度反而给了他信心。为了恢复民众对于德干航空的信任，马拉通过电台节目谈论了他创办廉价航空的初衷，就是为了打破阶级和经济壁垒，让普通人也能乘坐飞机。而那些富人和官员对他的打压，恰恰说明了富人们害怕失去高高在上的特权。有人说他的廉价机票代表了质量差，那么试问帕雷什，他们的头等舱票价是经济舱的3倍，如果发生意外，那头等舱乘客的安全是否也是经济舱的3倍？马拉为了证明他的航班很安全，宣布将和自己的母亲、妻子以及尚在襁褓中的女儿一起参加德干航空的首飞。让马拉没想到的是，教官竟然带来一支队伍来保证飞机不会被做手脚。2003年8月25日是德干航空首飞的日子，然而马拉和妻子在钦奈机场的飞机上却没有等来一位乘客，最终马拉不得不宣布取消了这趟航班。就在他备受打击、心灰意冷之际，战友跑过来告诉他，人们并没有对他们失去信心，只是因为软件故障导致钦奈的机票都没有预订成功，而从别处到达钦奈的机票都被抢购一空。逆袭、励志、单枪匹马对抗资本，满满的爽文即视感。但我得告诉各位，这是根据真实故事改编的。德干航空的总经理戈比纳斯在创业途中无数次被打倒，又无数次爬起来，硬是在夹缝中杀出血路，掀起了印度航空运输行业的一场革命，给几千万从来没有坐过飞机的印度人装上了翅膀，让他们有机会飞上蓝天。不过，根据最新消息显示，由于疫情原因，德干航空已破产倒闭。好了，本期这学的兄弟朋友，别忘了点赞关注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